啊，告诉大家，人类文明从哪里来的？从宗教来的。啊，宗教是文明的根本，啊，大根大本。有宗教产生文明，没有宗教，那个文明呢，时间都不长，啊，大概一两百年就没有了。这个地球上曾经出现过20多种文明，现在只剩下一个了，就是中国这个文明还没有丢掉。可是我们细心观察，中国文明现在有危机，如果没有人继承，我想不会超过100年，这最后一个文明也就没有了。所以佛教的教育，中国圣贤的教育叫什么？就是叫文明。文明的根，一个是孝，一个是悌，孝顺父母，奉事师长。啊，如果这两个根没有了，这个文明就是重病，啊，住在这个世界不会很长久。所以那么今天我们看这个社会，还有几个孝顺父母的，还有几个能够尊敬老师的，师道孝道没有了，文明的根本没了，就不可能长久，这是我们很担忧的一桩事情。所以道德讲堂是从这延伸的，我们要把传统的文化、伦理文化、道德的文化、因果的教育要把它找回来，这个世界才会有救啊，我们的传统才能够一代一代的延续下去啊，五伦五常四维八德啊，那我们传统文化道德讲堂干的就这个事情啊，要认真，要下功夫啊，真正发这个心，我们一生不从事其他工作，能吃饱穿暖，有房子可以住，遮避风雨就够了，全心全力来把中国传统文化延续下去，这个功德无量无边。